有人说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也有人说外面的世界很无奈。到底是精彩还是无奈，取决于什么？取决于你的健康的身体，还有你有趣的灵魂。你要精彩的一生还是无聊的一生，关键在于什么？你有没有梦想和目标，以及你对成功渴望的程度。你可以假装很有钱，也可以假装很帅很漂亮，但是请你不要假装很渴望成功。你若真的很渴望，你就不会假装。这句话你好好去想一想。你若没有一定要的决心，不把自己逼上绝路，你永远都不可能展翅飞翔。你的拼只是表面，并没有深入内心，直达灵魂。人之所以不成功，那是因为借口太多，方法太少。当你跨出第一步的时候，你就已经开始真正的改变。在往后的每一天，你都将获得重生。如果你想要成功，我就必须要逼你。任何的潜力都是被逼出来的，知道吗？不逼出来，什么叫潜力呢？冰山你见过吧？你通常只看到水上面的，没有看到水下面的。而水下的部分通常是水上的九倍，知道吗？你上班就要有个上班的样，别总是他妈一副打工的心态。你感觉做个啥都是为了公司，为了老板，连捡个纸屑都希望被表扬被奖励，这不是他妈的打工心态，是他妈的什么？一辈子都是打工心态，却还总想着当老板。一辈子找借口，却总想着要成功。成功者有你那么多借口吗？你若看看身边的人和事，你就会发现答案。你若真的想做雷锋，就不要总是希望别人表扬你，所有的事情都是做给你自己看的。不要搞得自己好像很高尚，好像很雷锋。不要想做就行动。你一有时间就在偷奸耍滑，一有机会就在钻空子。你他妈是来公司干嘛来的呢？这里不是福利院，也不是托儿所，更不是他妈的救助站。领导看着你，你就好像干得很努力，领导一转身你就原形毕露。你对得起信任你给你机会的人吗？你和诈骗犯有什么区别？最大的愚蠢就是你诈骗了自己的人生。如果你天天就知道看肥皂剧，那你的生活就变成了一块肥皂，顶多也就是一块香皂。如果你经常看励志剧，你的生活就充满了精彩，充满了奋斗，充满了一步又一步的成功。人生需要磨练，成功需要教练，身体需要锻炼，梦想不能暗恋。你要经常说，经常念，你才有机会开卡宴，明白吗？所见所闻改变一生。每个人都在想成功，都在跟别人说要有魄力，要有行动力，但是为什么当你面对自己的时候，你就阳痿了呢？你连自己都无法成交，怎么去成交客户？自己都搞不定，怎么去搞定别人？想奋斗想成功，就不要找那么多借口。不要说什么天气太热，事情太多，心情不好，别说什么没梦想没目标没动力没激情，更不要说什么领导不行，公司不行，客户不行，你他妈就是欠揍。很多人做个啥都要问别人，健个身也要问别人，创个业也要问别人，连交个女朋友都要问别人，你就一点主见都没有，你除了问别人还能干点啥？波哥告诉你，你的命运应该掌握在自己手中，永远都不要寄托在别人的身上。你要找个老婆回来是跟别人睡吗？等有空，等有时间，等有机会，等发了工资再说，等过段时间再说。波哥告诉你，你总是这样说，你的客户也会总是这样说，你怎么办？你若真想要，你就应该马上行动。成功者找方法，知道吗？强者把握机会，智者创造机会，而弱者呢，错失机会。你总说有机会再说，机会是谁给的？机会不都是你自己给的吗？你若连自己都不给自己机会，谁还能给你机会啊？你想做成功者，你在找方法吗？你口口声声说成功者找方法，可是你满嘴的借口，满嘴的因为所以，算什么啊？做生意千万不要说亏本卖的，亏本的生意有人做吗？干工作千万不要说自己委屈，委屈你还在这里干。如果你总是这样说，那只能说明一个问题，你就是一个傻逼，你还把别人当傻逼。除了你自己，有谁还能阻挡你的成功？你之所以不成功，那是因为你对成功不够渴望。当你足够渴望，你就不会一天啰里吧嗦放那么多屁。有些人你叫他来健身，他总是找那么多借口。比如说年龄太大了，年龄太大了也是一个借口吗？年龄太大了就不应该锻炼了吗？年龄太大更应该锻炼。难道你就这样放弃自己，等着有一天闭眼吗？叫你要奋斗。有些人总说我还小，我还年轻。波哥告诉你，正是因为你小，正是因为你年轻，所以你更要奋斗。难道你想等到老了才奋斗吗？啊！如果你真的很想，很牛逼，很牛逼，那你就要足够的努力，才能看起来毫不费力。有一天你不用自我介绍，但是全天下的人都知道你是谁。加油！